乡亲啊，继续来看军备局又搁出状况咯。进前陆军指挥部的供电标租案，才防指控是使用中国籍逆变器。即摆立委黄国昌过来压料，讲参路由器甲控制用的工业电脑，全部嘛拢是中国制造。啊，军备局是来驳回讲，厂商违约使用中国制品，已经要求拆除，而且停止运转。敌军快艇伫咧海面现身，击击击军舰5寸炮飞入全开，毁掉敌军军舰。面对中国威胁，海军保卫国土，尽全力拼到底。不过，如今所传出，海军舰队指挥部用中国制造产品，包括接着通讯设备的路由器，以及接着路由器控制用的工业用电脑，全部都是中国制的，而且里面包括华为。军备局发声明讲，经过调查，陆军南洋指挥部的红山南野区拢总使用44个中国制造逆变器，2波华为路由器，1波资料读取器，3种相山分析，含海军舰队指挥部嘛使用中国逆变器，涉及国防安全800项。路由器是100%是有联网的功能那路由器既然去使用中国的品牌或者中国制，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危险的事情。军备局它也一定有查缉的量能，它不只是在初期签约的时候就不能够把责任放在厂商，更重要的事情是，它在事后、事中的时候都应该要有审查的机制。我们的绿能国家队在我们的军事要塞放了中国制的通讯产品，这么严重的事情，国安局要不要彻查？违约使用录制品的问题，国防部军备局已经完成了清查，要求呢相关单位，立刻把这些违约品拆除，并且停止运转。除了即马防点名单位，感觉其他所在违规使用中国制造产品，会全面彻底调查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